落船篷，惊醒渔翁。此有险之象，竹篙撑挺，不知西东。此彷徨昏迷之象，而求得此签者，恐有惊险之事。此时手忙脚乱，亦甚难作作。务虽要急收善果，以植众伏击，而遇事有贵人指引，免致迷蒙不知西东也。此签凶多而吉少，要防小人口舌，宜在海龙王作福。嘉蔡中兴遇险，嘉32 032第32签。嘉本文第32之中平战燕古人苏武牧羊。